双手变掌向身体两侧打开，下坐开左步。双手握拳，左手逆时针，右手顺时针平圆，右手下，左手上，收右脚。向右侧开步，身体左转，眼看右侧，左手下，右手上。右手向右侧砸拳，重心右移，扣左脚，摆右脚，左手向上领起，目视右侧。右手拇指内旋向上撩拳，左手下落与腹部相平。右拳外旋向左侧格挡，重心左移，扣右脚，左拳拉到腰间。右拳内旋屈臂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右转，左髋关节下沉回正，眼看左下方。